点了。当我同时拿出烤鸭、红烧肉、片肉时，阁下该如何应对？红烧肉是我姥姥用柴火大锅炖的，特别香，肥的不腻，瘦的不柴，那可是第一了。面酱肉，我们这儿也叫片肉，就这个菜和大米饭搭配上，可下饭了。哎呀，就这滋味，你们能懂吗，朋友们？我妈还炒了个菜花，说要荤素搭配，不能光吃肉。流了好多口水，是不是馋了呀？喝口水补充一下。再放上几个卷好的烤鸭，你要是和我坐一桌，我让我妈卷烤鸭给你吃，最后搅拌一下，就这一碗，谁能受了呀？我看大家都挺关心汉堡日常吃的用的东西。刚才汉堡喝水的就是这个鸟语花香的灰鲸 F2饮水机。汉堡这样的中大型犬，每天的饮水量可以说是非常惊人的。它可以一天不吃饭，但是不能一天不喝水。以前汉堡用的饮水机真的太小了，终于找到一个适合它的，7升的大容量，省去每天频繁接水忘记接水的烦恼。无线续航，超长待机，水电分离，5G 咬线，不锈钢水碗，方便清洗，不易滋生细菌，方便又好用。二婶，吃饭吗？看我空中接鲜花球，看我空中接苹果。